大家好，我是小陈木匠。还记得上一期视频的最后我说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修小物件和大家伙之间的一个区别吗？这一期视频我就跟大家聊一聊。大家看我手里拿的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文具箱或者说首饰箱，而这一个呢就是一个很大的3叠柜。这两个物件大家一看这体积已经差的不是一星半点了。但是维修这个和维修这个哪个时间会更长，哪个对我来讲难度又更大呢？接下来我细细说一说。第一点，像这样一个大件，它用材多，面积大。比如说我刷油漆的时候我光刷这一个面，我可能得需要10分钟时间。但如果像这样的小件，我刷这个面1分钟可能都不需要。那么大件呢，就是更多的考验了这个体力和很多的重复劳动。第二点，像这样一个大柜子，其实它的表面质量不会像小东西那么要求那么高。比如说这个地方有一个黑色的印记，大家看到了吗？我相信在我没指出来之前大家都没看到。但是如果我在介绍这一个小物件的时候，如果这个地方有一个手指甲盖大小的一个黑点的话，那大家肯定早就发现了。物主人也一样，天天放在案头，看到这个小黑点是不是很不舒服？那么我是不是要把这种东西都处理得非常的好？那么像这一个大物件，有些小地方是不是就不用处理的那么高？这个就是区别。第三点，其实物件除了这种大小的区别以外，其实它根本的区别对于我一个维修者来讲的话，是它的残损状态，也就是它坏了到底坏了多少东西，以及还有第二点很重要的就是客户对于维修好这个物件的要求，它最后要呈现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如果他要求比较低，那我的工作量肯定会少很多。如果他要求非常的高，那我的工作量就是几何倍数的增长。给大家再举一个例子，这是一个小的黄花梨的一个盒子。其实我的主要工作就是修这块盖面板，原来的盖面板破损了，但是客户对我的要求是比较高的，所以我差不多已经花了2个工的时间，就在修这一块盖面板，就一个板子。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所以综合以上几点，一个物件的维修价格，它主要跟它的材质、原来的残损状态，以及客户对这个物件维修的要求等等这些因素都有非常大的关系。当然，体积也不容忽视。好，谢谢大家。